兄弟，我用一下电脑好不好？稍等。我闻到一股草原的味道了。我爸的字，不用看了。哇，包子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在这么大老远还能吃到包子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太感动了！我绝对不敢相信这是我外婆送给我的。要是我外婆能给我寄碗面过来，我估计会哭。你外婆亲手做的吗？对，她从小就给我做面。辣椒酱吗？辣椒酱吗？有辣椒酱，我又可以吃面了。这可以拌面，可以拌面，对。这一会儿整一碗，整一碗，必须，必须。哎，我真的不敢相信我能在这儿见到包子。全家吧。我想回家，但是我，但我不想输。好了，回去，我还想，我看着你这个吃的，我就眼馋。这几个包子我都想收藏起来。我不知道在这么远的地方，我还能吃到家里的饭。哎呀，我好想家呀！眼睁睁看着。现在你手里拿的是家里你家人做的饭，是什么感觉？太难受了，真的太难受了。